这两台都是自排的，没错，我们也很担心这一块的问题。有天窗的车型，大家担心什么？漏水，漏水。不过我们是比较少遇到了，还有什么异音嘛，对不对？对。就是低档，那个 R 档，它那个变速箱有一个很明显的一个咔一声。这是哪一台车？你猜猜，这什么车是零自排？通常零自排来就是什么？新车到港啦！今天我们要去保养一台12出厂13的595 Turismo， 但它很特别的是它是什么？它是敞篷版本，一台是12年的 Abarth 500C， 而且上一集我们之前去的是内湖 PIT， 然后我们开这两台车都是手排的，然后我车一程赛车超累，对不对？今天不会遇到这种状况了。今天因为两台都是自排的，对啊，那等一下我们把临时牌挂好，我们拿着出发内湖 PIT。今天呢，我们又来到了内湖 PIT。那这次呢，跟我们上次 Part 1差在哪边呢？今天我们开了两台自排敞篷的 Abarth 500跟595 Turismo。那讲到可能车型呢，有天窗的车型，大家担心什么？你觉得漏水，漏水。不过我们是比较少遇到了，还有什么异音嘛，对不对？对。天窗这么小一块，大家都会担心的。今天大家再看到595C。跟500C 整个敞篷，大家会担心顾虑的。而且这台500C 是什么？2012年的，这台595 Turismo 也是2012年的，都10岁了。没错，10岁的车，究竟10年车的 Abarth 500跟595到底还行不行？等一下我们为师傅帮我们这两台车彻底的健康检查一下之后，再来询问一下到底有什么通病，我们在这种车型会遇到的。还要记得问一个问题哦。你说什么问题？这两台都是自排的。没错，我们也很担心这一块的问题。其实就上次啦，小胖师傅跟我们讲解一下，就单离合器这个车型，它的变速箱3保更换，其实好像听起来费用没有很高，对。但是实际上是怎么样、怎么开，然后是什么样的体验是才会觉得是需要更换的？我们等下在这些细节再请问一下这边的师傅啊。角度不好锁哦。对啊，懒得拆这一片啊，拆了要重新粘。太大片，它整片都。那如果从中间割嘞？这个主要是防水用的啊。哦，这是防水，不是隔音。所以不建议割掉。割掉之后，到时候进水。它的水会不会滴下来？哦，师傅，
如果像这个再加就以机油罐数来说啊，这样大概是加几罐？大概3.5罐吧。我刚刚它这个其实很小，像我们福斯奥迪的2.0的1.4就是加个5罐，对啊，6罐半这样子。就是静止状态下，我是切那个就是低档，那个 R 档，它那个音箱有一个很明显的咔一声，那是正常的吗？那正常的入档啊，正常的。真的吗？真的啊，真的。其他车型都没有这么大声，我第一次听到蛮害怕的啦。你们遇到可能像你刚刚讲 DSG 的有很多双离合器，对，我们的都单离合器的，对。哦，所以那个它还是手排变速箱，没错。其实拆起来东西一模一样，对，它就是它手排结构把它改成油压结构这样也可以啦。所以大家如果在开Abarth菲亚特这个车型，特别是自排单离合器的，有听到这个异音，是正常，没听到你就要害怕，没听到你就要害怕。这听到是正常。我可以问你个问题吗？是，你第一次听到换挡的声音是也怕怕的？啊对，咔咔咔，就是你甚至你收油门的时候也会咔一声，收油门也会咔一下。然后每次 N 档跟1档在切换，还有 R 档，也都会咔咔咔。你原地在换入档的时候，就是像刚刚那个声音，D 档 R 档，就是会让你咔咔咔，就很大声，超大声的。我那时候担心极了。我到现在还是担心极。结果每一台都这样，我就比较放心。这2台上面仪表台都裂开，凸起来，对不对？对啊，因为那边是一层皮也可以，它们下面有塑胶垫，对，还有加上温度才散。这板上面是气囊嘛，对不对？对，下面是气囊，它这上面包的是一层薄薄的塑胶皮。对，旁边那个四周围有没有都有塑胶支架，下面都有塑胶支架。对，唯一那一块下面没有塑胶支架。对，所以后来太阳下晒，有出热胀，就会膨对胀，会裂。对。啊，没有办法修，对不对？今天很高兴呢，也让小胖哥忙了一整个下午，终于把2台车都保养完毕，也检查完毕了。那小胖哥请教，就是像你在保养维护在敞篷车上面大家一定会很多担心的，就包含敞篷可能会漏，大家会担心漏水啦，包含不要讲敞篷啦，天窗大家都很担心的，什么胶条老化啦，那甚至是异音啊，甚至是久了之后，他有没有遇过它破掉？因为我们之前在敞篷的宾利上就遇过这样问题。不知道小胖哥在这么专精，不知道有没有遇过一些老实讲，我们这边的敞篷的基本上客人开的里程度都很少，所以你说问题，我真的还没想不出说有没有遇到什么问题的，真的还没有，就是有啦，断电它的设定会跑掉，后箱变不能开，断电以后后箱没电，理论上我们去搬之后就不能开了。我们理论上去搬后面，它自己后箱我们可以手把它拉开嘛，对，它就会咬住，对，他是觉得好像定位没有准确，他不让你去开这个后箱盖。是每次都会吗？几乎遇到每次都会，只要没电，OK。几乎都要重新再设定，把它归位也可以。你至于说目前我真的还没遇到漏水，真的还没遇过就敞篷类都没有遇过，都没有遇过。我们第一次来开都是2台手排车，对，今天刚好2台都是自排，就是敞篷的。那上次小胖哥有稍微提到过，说自排车的变速箱的3宝，对，就是像离合器片、轴承，还有一个压板这3个东西。不知道您在对自排这个车型有什么自排可以跟我们分享的话？市区塞车的时候，你讲在高速公路塞车，可能有时候自排我们有可能说，我在塞车的情况下，对，前车走了，我们可能会放了刹车，我自排车是微微的慢慢撸这样子。对，这种情况这个比较不建议有这种动作，就像我们 DSG 的乳型那种，对不对？对，因为这个情况下，它离合器会是半开情况下，那个离合器它的滑差会比较大，温度会比较高。容易受损掉，然后温度只差这边，就是有点像我们那种双离合器半磨合的状态。对，所以是一样的概念。对，尽量不要做这个东西。我曾经有遇过，有人说塞车，他忽然亮了变速箱灯，我回来接电脑一看，离合器温度过高啊，怎么会温度过高嘞？过热这样子。然后我就问他，他说他刚好在塞车的情况下。很塞，高速公路很塞。对，有可能前面动了一点点，它也跟着慢慢的动了一点点，忽然亮起来的。
我们因为刚刚去办了一点事情哦，然后我想说补一个跟大家说一下那个译音的部分。那我们其实我们刚刚去PIT 弄完之后，我们还去弄了一台纯电车啦。那给大家听听看是什么样的声音。那我现在刚进来，你会发现它这个4个按钮啊，跟什么车很像？如果在关注意大利车的朋友，就是跟4C 非常像，的确它的那个样式是接近的。那我们发动听听看我们刚刚说的它在切换档位的时候的那个译音。OK， 那听听看哦。其实变蛮小声的，还是因为我们去那个 PIT 那边刚刚调整过之后，整个变比较顺。因为其实那时候在 PIT 有做那个校正啊，就是它整个变速箱的那个有重新调整过。现在目前听起来是还好的。那我们也带大家体验一下 Abarth 的魅力，因为这是一个单离合器的车型，所以它，我很喜欢这个车哦。刚刚那个，因为它这台车有去升级那个就是排气管的部分，中尾段有做升级。我一开始开这个车啊，就很享受，都讲不出话来了。哇，真的很有乐趣哎！第一个Abarth车型，刚刚大家提到它运动化的底盘、跑车化的排气管，虽然 1.4 的引擎，但是也可以炸出很大的马力哦。但是我觉得缺点啊，就是大家一直提到的，它座椅的部分它是没办法调整高低，虽然我们后面 Aftermarket 有出可以调整高低的套件，但原厂就少了这样的设计，特别是欧洲人怎样人高马大，那相对来说可能会没有那么舒服，但当然就是充满满满的跑车的一个赛车的那个氛围，包含座椅的包覆感也非常好。那另外要提到的是它的回转半径，因为 Abarth 的车型虽然紧凑，大家会觉得怎样？跟 Yaris 的那种感觉会很接近，但是错，大错特错。它的回转半径啊，其实还蛮大的。然后再来，它的悬吊也是偏硬啊，偏硬。所以如果你说以手排车在台湾，你要开得很舒服，台湾讲不会，它绝对不会是让你开起来很舒服的车，但它绝对是一台开起来非常非常有乐趣的车型哦。对这个 Abarth， 不管是500、500C、595、595C， 甚至695，甚至我们现在新款进到的Brera， 有兴趣的朋友，还有甚至是爱快的4C， 那大家可以关注我们的频道，然后留言、按赞、分享。那现在所有我们日本进的欧规的意大利车，全部都全面特价当中，而且都在车测的阶段。大家有想法，记得私讯我们，然后绝对给你最优惠的报价。那我们这一集500敞篷自排的影片就到这边，拜拜。